要缴费的。诈骗吗？啊？诈骗？没有啊，真的啦，然后这电话我也没有缴吧。他说要我那个的，他讲了啦一老半天呀，你的电话费还有多少？零？哦，很讨厌嘞，听他在讲话。一二三四五，肩黑胡椒肌肤呢就是大一点。刚刚老师讲说古典刀法，或者是这样直接拉，好不好？这样大一点，这样子就直接就大了，对不对？还是这样古典刀法都可以，好不好？像这样多就算一块的，对，小块的你看，你看再把它拼开来。那个要带回去给妈妈的呢。老师，今天不是熬高汤。对，快点快点，拿出来、啊。拿了。全部拿了。没有啊，熬高汤，你是用熬高汤啊？对呀、啊。